台湾是我们深爱的土地，我们在这片土地上耕耘，建立自己的家园。但我们的呵护与爱惜，却避免不了天然灾害的袭击。台湾被联合国世界银行评定为天然灾害高风险区域，地处热带、亚热带，为欧亚大陆与菲律宾板块交界处的台湾，天灾是年年都需面对的课题。在每一次的天然灾害中，我们仿佛漠视，但灾害后，我们汲取经验，防范未来，为的是给下一代更安全的家园。1999年南投集集大地震，促使我国政府正视灾防科技研究对防灾减灾之重要性。2003年，国家灾害防救科技中心正式成立。国家灾害防救科技中心又称灾防科技中心，负责防灾国家型科技计划运作，并加强技术移转与落实应用相关工作，对我国灾害防救工作推动具有关键性之影响。除了地震，台湾这片土地已面临台风所带来的各种伤害，从近年的苏迪勒台风、尼伯特台风到莫兰蒂台风，我们可以看到台风逐年增强。因此，如何降低伤亡、减少生命财产损失，是我国面临天然灾害必须正视的课题与挑战。近年来，全球灾害频传，面对天然灾害的威胁，凸显灾害示警讯息传递技术之重要性。因应这项需求，近10年国际上已有许多国家陆续建制完成公众告警系统。何谓公众告警系统？公众告警系统简称为 PWS， 台湾又称为灾防告警系统，可以在紧急情况下提供及时且准确的讯息，透过各项发布工具发出特殊的提醒声响，以利受影响区域的居民或游客可以提前或适当的采取应变措施。放眼国际，美国、日本、加拿大、欧盟以及澳洲皆已有针对国内防灾需求建制公众告警系统。当中又以美国联邦紧急事务管理总署所建制之整合公共示警及预警系统蔚为先驱，系统简称为 IPOS。 美国政府透过这项系统成功整合国内不同单位的示警管道，以提高示警成效，降低灾损与伤亡，且为有效搜集与即刻转发各项灾害预警，并降低资讯转换所耗费的时间。前述各国示警系统主要采用共通示警协议为统一的标准资料格式。共通示警协议简称为 CAP， 为结构化资讯标准促进组织所订定之紧急资料交换格式。CAP 是以延伸标记语言为基础，用标签将各类示警讯息分门别类，提供人机可辨识的即时示警讯息。透过一致化、标准化的资料格式，使不同的讯息发布管道能够同时传播同样的告警讯息，让大众能及时接收到最新的示警资讯。不仅可降低防救灾单位面对各种不同讯息所耗费的时间，更可帮助了解同一地方所承受的各种灾害状况，有助于灾害趋势判断。台湾因为地质与气候等因素影响，亦属于天然灾害高风险区域，公众预警系统的建立无疑是有其必要性的。因此，自2011年起，灾防科技中心即展开台湾公众告警系统建制的长程规划。2013年，灾防科技中心引进国际共同示警协议，以国际格式为基础，配合我国防救灾需求，制定共通示警协议台湾子标准，又称为 CAP Taiwan Profile， 将国内示警讯息格式标准化，以利于国内各类灾害紧急警报与大众示警在各式的网络中交换传播。
为了方便 CAP 开发者可以在单一窗口取得市井资料，灾防科技中心更与中央气象局、水土保持局、水利署、公路总局、人事行政处、台湾铁路管理局以及台湾高速铁路公司等单位的共同合作，建制灾害市井公开资料平台，以开放资料的形式，让来自不同单位的市井讯息，可经由手机、电视、广播与电脑等不同工具传达给大众。灾害市井公开资料平台已于2014年4月29日正式启用，主要服务对象为市井资料应用以及市井发布的开发者，提供有台风、豪大雨、地震、海啸、淹水、河川高水位、水库泄洪、土石流、公路封闭、停班停课、铁路异常等即时市井资讯。台湾共同市井协议与灾害市井公开资料平台建制完成后，可谓为我国公众市井系统建制的重要里程碑。同期间，为强化灾害紧急通讯，2015年，灾防科技中心更建制灾害讯息广播平台，以共通市井协议台湾子标准的资料格式，汇整各防救灾机关之告警讯息，新增细胞广播讯息服务。灾害讯息广播平台乃由灾防科技中心协助，透过行政院灾害防救办公室指导，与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共同规划，并与国内电信业者合作建制而成。由于防救灾体系涉及范围广，告警讯息资料搜集单位皆源自防救灾业务主管机关，资讯发布单位则串联我国电信业者以及终端设备厂商，可说是一个跨领域、跨单位的整合。因此，建制的过程中，灾防科技中心特成立专案办公室，负责全面性的计划沟通与营运。细胞广播讯息服务的建制，起自2013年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公告《行动宽频业务管理规则》，要求行动宽频业务经营业者应免费提供使用者灾防告警细胞广播服务之功能，并于同年10月订立《行动宽频行动台技术规范》，要求我国手机应具备有公众告警广播简讯功能。借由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所订立的法规，立下了服务建制的基础。再由灾防科技中心透过跨部会、跨单位的整合与沟通，完成灾防告警系统的细胞广播讯息传递架构，并于2016年完成灾害讯息广播平台，借接内政部消防署防救灾讯息服务平台，于讯息服务平台新增细胞广播发布模组，加速各项灾防讯息的发布。细胞广播讯息传递架构以4大单元组成，分别为讯息来源端、讯息汇整与派送端、讯息传送端、应用端。讯息来源端为灾害防救业务主管机关，可借由自动借接或手动登打的方式，将讯息传递至灾害讯息广播平台。平台会统一汇整讯息，并重新编辑为细胞广播格式派送。讯息传送端为我国电信业者所建制之细胞广播发送中心。业者收到讯息后，再透过基地台广播，则基地台电波涵盖范围内的4G 手机或3G 用户手机即可收到此讯息。什么是细胞广播服务呢？细胞广播服务简称为 CBS， 是由欧洲电信标准协会定义，可将文字讯息以广播方式同时传送给区域范围内之行动电话用户。细胞广播采用于语音和数据服务区隔的专属网络信号，由于是以独立通道发送讯息，可满足短时间大量传递讯息的功能，和区域简讯必须透过门号个别传输讯息有所不同。因此，细胞广播可及时传递讯息，不受网络拥塞的影响。透过简单的例子呈现，区域简讯简称为 LBS， 其原理就如同
旧社会发生危险时，里长伯需要挨家挨户的敲门通知避难，显得费时耗力。而 CBS 的原理就如现今里长伯可以透过广播的方式通知居民避难，相较之下，涵盖范围更为完整，且通知快速，居民会有较多的时间避难。因此，细胞广播相当有利于作为灾防告警讯息的发送媒体管道。传送方式为细胞广播编辑端编辑讯息的内容，将传送讯息码以及讯息内容，如发送内容、时间、频率、范围等参数，经网路传送至细胞广播发送中心，由 CBC 统一将各发送区域之地理资讯转化为涵盖发送范围对应之细胞资讯，传送至网路管理控制台，经由 IP 路由器或 MME 等设备送至对应之基地台、基地台收发站或 eNote B， 由各基地台端以细胞广播的方式广播讯息码与讯息内容，则电波涵盖范围内的终端设备即可收到此广播讯息。我国灾防告警细胞广播讯息分有国家级警报与警讯通知两种告警类别。政府单位目前规划可以发布告警讯息的机关包含中央气象局、交通部公路总局、经济部水利署、行政院农业委员会水土保持局、卫生福利部疾病管制署、内政部警政署民防指挥管制所。纵整6个中央权责单位可以发布以下10种讯息，如大雷雨即时讯息、地震速报、地震报告、公路封闭警戒、水库放流警戒、土石流警戒、传染病、国际旅游疫情、防空警报、万安演习。依各项警讯不同，权责机关分别建立告警发布标准。一旦某个区域的灾害达到警戒标准，机关则会针对此地区发布告警讯息。台湾从2011年南投集集大地震后，开启了灾防系统建立的契机。经过政府各部会的运作与调整，已具备相当的规模与架构。在广播、电视、网络等既有告警媒介的持续运作下，2016年灾防告警细胞广播服务上线，作为更有效、易使用、可验证的新兴工具，使我国灾防告警系统更趋完备。一个国家级的灾防告警系统，除了整合政府各部会的资源，串联民间单位的力量，以及研发资讯系统建制技术外，民众教育更是灾防体系中相当重要的一环。在此之后，灾防中心计划团队透过一系列的宣传推广活动，除了让民众了解细胞广播的功用与服务方式外，让民众进一步利用告警讯息达到防灾与避灾的功用，可谓我国建立防救灾讯息传递的最大愿景。现在，民众可以透过灾防告警讯息的提醒，采取及时应变措施了。未来，只要国内有天然灾害或可能危及民众生命财产安全的情形发生，经政府防救灾机关评估后，便会在最短的时间内将告警讯息发布到国内可能受影响区域。只要民众拥有智慧型手机，并且具备4G 或3G 服务，电信业者就能透过行动宽频技术，将告警讯息达递给民众。现阶段，政府仍持续整合各防救灾机关与市警单位的资源，希望透过国内手机普及化的优势，将细胞广播服务的范围扩大，成为我国民众全方位的安全市警网络。预知更多灾防告警服务的资讯，民众可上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官网，或订阅 Facebook 粉丝团灾防讯息通报站通知，让民众可以更了解我国灾防告警系统的应用情况与未来发展，让灾防教育落实于台湾每一位民众的生活之中。预警早一步，灾防动起来！国家灾害防救科技中心用科技守护家园。